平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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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混蛋！告诉你，好好保护你妹妹，回头再跟你算账。不让进吧？对。那平一现在到底怎么样了？手术已经10几个小时了，但婷宜师姐还没醒过来。医院已经下了病危通知书了。老馆长，老馆长，白姑，白姑，白姑，你没事吧？白姑，婷宜疼啊，已经这样，婷宜有，我们家这是怎么了？我叫你好好保护她，你叫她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你对得起你妈妈吗？你个混蛋！老馆长，请您不要打挺好前辈，都是我的错，全部都是我的错。又是你呀！你看你这个小姑娘，你为了拿到一个，你竟然，哎，不就是一个世青赛吗？一场比赛而已，你至于下那么重的手吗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王老馆长，真的对不起。你这孩子不配学员武道。万老馆长，不是您想象的那样的，组委会都下了定论，不是百草的错。不是他的错，那是谁的错呀？难道婷宜自己把自己伤成这样的吗？可是赛场上的人都能看得到，是婷宜前辈是他故意欺负百草，故意要踢残他的右腿啊！小英，你看你这孩子说什么呢你？婷宜现在都这样了，你还埋怨他？医生，我妹妹怎么样了？啊，病人的脑部受到了重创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说，病人现在这种状态称为植物状态。处于这种状态的患者被称为植物人。如果你很想见方婷宜的话，我会想办法安排。你会帮我的，对不对？别傻了，你已经失去了利用的意义，他不会再帮你。你来这儿干什么？啊？你不过是他复仇计划中的一粒棋子，没有了价值的棋子是会被抛弃的。你在胡说些什么呀？难道不是吗？你被陈州利用了那么多年，你用一条腿打下的辉煌战绩，白白给他做了嫁衣。你当初有多信任他，现在就有多恨他，这是事实吧？所以齐百草，他选择了元武道天分出色的你，试图训练你在元武道职业联赛上获得冠军，打败陈州计划力捧的选手，让陈州辛辛苦苦布的局给他做嫁衣。夺回属于他的一切。闭嘴！
动作。我说错了吗？你问问他，我说的是不是事实？他要你参加世青赛，是因为他知道婷宜去了风云道馆，所以在世青赛上，婷宜不仅仅代表的是玄武道馆，还有风云道馆。他要你战胜婷宜，他要你战胜风云。教练，他在说什么？你说够了没有？怎么生气了？那说明我说的没错喽。教官，虽然你离开了风云，但你还是懂得如何激发人的潜力。你把他内心的虚荣和欲望一点点的放大，让他在赛场上可以为了赢不顾一切。不要再说了。你给我住口！怎么我说错了吗？如果不是你，这个在方婷宜面前毫无招架之力的小雏燕，能变成赛场上只为了赢的机器，能用一条伤腿把一个健康的女孩打成那样？不要再说了！百草，你到底在哪儿啊？你知道我在找你吗？在过去的一年，由风云道馆发起的元武道职业联赛，已经在世界各地开展了起来。通过风云道馆的大力推广，元武道职业联赛已经成为一个备受欢迎的高水准赛事。各赛区的参赛道馆首先必须通过资格赛的选拔，因此在世界各地举行的资格赛吸引了众多道馆的参与。目前在资格赛当中锋芒毕露的女子选手是风云道馆派出的尹秀。她不仅带领风云道馆的其他选手在东京、曼谷、河内等资格赛当中遥遥领先，更在这一些分段赛当中以绝对优势连续拿下了最具价值队员奖，成为备受追捧的新一代元武道女子新人王。金敏珠，很多人都期望看到你和尹秀的对战，你是否也期待和她在场上的相遇呢？没有兴趣。没兴趣？他不是我在等的人。谁才是你心中最值得期待的对手？七百草，你还要躲到什么时候？你快回来吧！
我在等你。自从去年的世青赛和方婷怡最后一战之后，就再也没有她的消息了。是啊，她曾经被人戏称为隐匿的百草。那在接下来即将举行的安阳资格赛当中，我们会不会看到旋风少女的身影呢？哎，你好，欢迎来松柏道馆学元舞蹈。你好，你好，来松柏道馆学元舞蹈吧，我们出过很多冠军的。你好，你好，来我们松柏道馆看看。你好，来我们松柏道馆学元舞蹈吧。松柏道馆？嗯，就是去年世青赛打完方婷怡就消失不见的七百草那个道馆。别这么说人家嘛，松柏也是蛮有历史的道馆了。什么呀？从去年出了那个事儿以后，松柏好像所有人都躲到外头没脸回来了。你说什么呢？好了好了，哎，小姑娘，现在道馆里面的负责人是谁啊？啊，是我。嗯，那教练呢？还是我。啊？怎么了？我好歹也是新加坡3人赛的冠军成员。那冠军队里面现在还有谁啊？大概还有多少人在训练啊？我。什么？但是以后一定会来更多人的。小姑娘，我看你啊，还是换家道馆训练比较靠谱啊。嗯。小七，小七，小七，小月，小七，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啊？今天啊，正好有一辆顺风车进城，我好久都没有去逛街了，而且听说体育馆还可以预定今年安阳元舞蹈比赛的票呢。我去年就没有看上，不过我在京东预定了 DVD。可是还有游艇没有擦，你一定会帮我的，对吗？好啊，我帮你擦。嘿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不过，一共有7艘呢。没问题的。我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小七，不过认识你这么久了，你为什么从来都不去逛街啊？而且都没见你真正笑过。你要有什么心事呢，就告诉我，我们是好朋友嘛，啊？我就知道小七笑起来最好看了。来，再笑一个，像我宇宙美少女安小月这样笑得萌萌的。安小月，哪位是安小月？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您的快递，请签收一下。元舞蹈美少女挑战赛正版录像到处都卖完了，幸好你们京东还有，上午才订的，这么快就送到了。那当然了，3小时即速达，买正品上我们京东就行。拜拜。看元舞蹈美少女挑战赛的正版录像，有700草大战加藤百合。这下就没有遗憾了。小七，你真是我的幸运女神。这里就拜托你了，我走了。哎，对了，你有什么要带的吗？我忘记了。每次问你啊，你都摇头，就知道往家里寄钱。女孩子喜欢的东西你都不喜欢。不管了，我走了。我走了，回来给你带好吃的。拜拜，拜拜。医生和护士都给我扎好，我会替你一块倒，越快越好。田王前辈，你要把婷宜前辈送去哪儿？
你相信过我吗？我求过你，我求你不要去打世锦赛了，我求过长安，你们有一个人听我的吗？我可笑的去求听你，说百草头上有伤，比赛的时候轻一点，不要让他一辈子都练不了元武道了。可现在躺在病床上的是谁？是我妹妹，我唯一的妹妹。对不起，天王前辈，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对不起有用吗？我跟你说过1000遍、10000遍，让你离开长安，不要学那种暴烈推法，你听过吗？对不起，但是天王前辈，我会赎罪的，我真的会赎罪的，我一定会好好照顾他，我一定会照顾他，让他好起来的。赎罪？没机会了，我会把婷宜带得远远的，让你永远都找不到她，你这一生都不会好过，我也不会好过。你记住，从此以后，我们俩都不配再过开心的日子。天王前辈，天王前辈。水费加电费加招生费。哦，这个月终于撑过去了。哎呦，道馆的经理人真的是太难做了。不行，范小英，这是你的梦想，你要加油，加油！放松一下。好吃苦。旋风色拉，也只有我这种美食小达人才会有这种吃法。小英，干什么？这是又来了。这个还是没有写从哪儿寄来的吗？你自己看吧，这已经是第4张了。唉，每隔几个月就会汇一笔款到贤武，上面写着婷宜师姐收，其他什么也没有。我想，这一定是百草寄来的。我现在就给长安教练打电话。怎么了？好，我知道了。
小月，我给你订的面膜，我给你带过来了。啊，谢谢小七，你真好。再不存货，我就该断粮了。芦荟补水，玫瑰果亮肤。哎呀，像我这种天天顶着大太阳的工作，最适合给肌肤做个 SPA 了。来，你也试试。小七，不要每天咸菜就馒头，咸菜还是自己做的，一点油腥都没有。哎呀，要我说呀，你这样是不行的。哇，太酷了，又 KO 一个。不过小七，你知道吗？虽然啊，现在尹秀的势头很猛，但是大家啊心里最期待的还是旋风少女戚百草。哎，听说她打败过加藤三姐妹，还打败过金敏珠，打败过3次啊！算了，你不懂元武道，跟你说了也白说。小七，我真的觉得你长得挺像戚百草的。怎么可能？真的，真有那么一点。不过脸型不像，发型不像，气质也不像。听说啊，戚百草去隐居修炼大杀招了。等他回归的时候啊，一定会把那个尹秀杀得片甲不留。哼。要是我认识他就好了。如果认识他的话，我一定会拜他为师。他以前大杀招我都知道，旋风3连踢，旋风下劈，嘿，好，呀，嘿，你又要去寄钱啊？你呀，省吃俭用，连1块2块都舍不得花，还要攒下来寄给家里人。你对家里人真是太好了。哎，要我说呀，家里人一定不希望你这么亏待自己的。我挺好的。真是拿你没办法。哎，5块、10块、15、20、25、30、35、40、45、50、55、60。
百草，你的腿还疼吗？你怎么瘦了那么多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还要来找我？你不过是他复仇计划中的一粒棋子，没有了价值的棋子是会被抛弃的。他要你参加世青赛，是因为他知道婷宜去了风云道馆，所以在世青赛上，婷宜不仅仅代表的是玄武道馆，还有风云道馆。他要你战胜婷宜，他要你战胜风云。还有，尹秀曾经说的那些话，你可以听我解释吗？我留在松柏道馆，一开始确实是因为美少女挑战赛。我利用你想要打进世青赛的心情，帮助你参加美少女挑战赛，想尽办法的对你进行训练，想让你夺冠压制风云，那的确是我的私心。但是从到东京开始之后，我就再也……我不怪你，可是婷宜前辈，其实我早就想明白了，如果您只是想利用我，那在东京的时候，你不会为了唤醒我，宁可看着我输给季明柱。就这样吧，好吗？往后我不想再练元武道，不想再看到任何跟元武道有关的人，就让我安安静静的待在这儿，可以吗？方婷宜的事情不是你的错，那只是一个意外，谁也没有想到。不是我的错，那是谁的错呢？这一年，我心里很难受。有时候看着大海，我甚至……可是就算再难受，至少我还活着，我还可以每天看到海上的日出和日落。可是婷宜前辈呢？婷宜前辈她只能躺在床上。百草，你先跟我回去好不好？小莹他们很想你，一直都在找你。不要再说了。长安教练，我谢谢您曾经劝过我，帮过我。我知道您对我很好，可是我不可能再回去了。请你走吧。百草，既然如此，那就让我陪着你好不好？你不回去，就让我留下来陪你。我想要彻底离开元武道的世界，有你在，我根本就忘不了。请你离开吧。百草。
像灌篮高手一样。最珍贵的是我们大家在一起的时刻。那你真的那么希望我在你身边吗？当然得有您了。小七，小七，小七，怎么了，小小七？我追的电视剧要重播了，可是我还有2艘游艇没有擦。交给我啦。谢谢。给我，我来吧。没想到我跟这个帅哥这么有缘。今天早上你走得太早，我去领清洁工具的时候，正好看到这个帅哥在办入职手续。入职？当时我只来得及匆匆看了一眼，没想到他竟然从天而降帮我擦游艇，这好像是偶像剧里的情节。你不看电视了？最好看的在这里，还看什么电视啊？赏心悦目。小七，你帮我看看后面那个帅哥是不是看着我呀？啊？他怎么老跟着我呀？好害羞啊！吃饭别太急。总是莫名其妙出现在我身边，还给了爱心小乳3。按照剧情发展，他是不是该向我表白了？哎呀，来来来来来来。教练，您能不能？不能。我还没有说完呢。我知道，你要劝我离开。那，如果您实在不想离开的话，那你就离开这里，对吗？我劝你不要再抢着换地方了，因为无论你去哪里，我都一定会找到你。你要是不想回去，我是不会逼你的。你不想再练元武道，我也可以理解。但是，我一定要在你身边陪着你才会放心。我必须要守着你，不能再让你受到伤害，更不会再一次让你从我的身边走掉。可是，你继续你的生活就好了，不用刻意的躲着我，我不会打扰到你的。喂，陈教练，你找到百草了吗？你说话呀！你找到他了，对不对？小七，能不能找时间跟我一起去跟那个帅哥打个招呼啊？拜托了，小七。小月，你别闹了，我们今天还有这么多游艇要擦呢。算了，我自己玩。小七，救命啊！有人吗？长安哥哥，救命啊！救命！快点啊！
杯姜茶，暖暖身子。那个，谢谢啊。原来，长安哥哥是你男朋友呀？如果不是我自己发现，你还想瞒我到什么时候呀？小月，他不是的。哎呀，偶尔分个手、吵个架，热恋中情侣的调剂品嘛。长安哥哥，对不对啊？那个，我们不是。游艇那边必须要有人管。小月，你吃饱了赶紧过来，我先过去了。长安哥哥，你放心，这件事儿交给我了。什么事儿啊？让你俩复合呀！你救了小七，就等于救了我。你们俩的事儿，我怎么能不管呢？可以改善干燥粗糙，可以在洗完脸之后滴3到5滴，这样会对皮肤很好。长安哥哥，快来快来！来呀来呀！小月，我们在上班，你怎么把他叫来了？我说过要送一块最好的精油皂给我的救命恩人。长安哥哥，快动手呀！小七，你去教长安哥哥，我来教这2位美女。长安哥哥已经开始了，你快去帮帮他！快！你们喜欢什么味道的精油呢？薰衣草、茶树、玫瑰都可以加在精油皂里。特别是洗澡、洗脸的时候，闻起来可舒服了。洗完澡啊，带着爱的芬芳去约会，那才叫充满爱的气息呢。哎，小七，快闻闻，你和长安哥哥做的精油皂有没有爱的味道？小月，客人送货，谁有空？我有。跟我来。快去呀，快去！这些资料我早就已经整理好了，因为你不想提过去的事情，我就一直没拿出来。不过呢，我觉得今天应该让你看一看。你看，我反复研究比赛当天不同角度的那些录像，结果发现了一些问题。这是方婷怡的霹雳烟花腿，虽然厉害，但很难练。如果想要在短期内突破自己的体能极限，想要腾空到那样的高度，在练习的过程当中，非常容易摔伤到头部，很可能就会造成难以发觉的隐患。你看方婷怡在这一瞬间，反应稍微有点迟钝，而且不只是和你这一场比赛，其他的比赛也是一样。那这里，他在和加藤百合还有其他选手比赛的时候，都曾经短暂的出现过反应滞缓，这些都是脑部有隐疾的外在表现。胜！你和方婷怡的比赛，你的右腿在受伤麻木的状态下，可能难以控制攻击力度，但是因为伤情，速度也比正常状态要慢得多。你必须看，仔细看看这些资料。现在你知道了吧？方婷怡本来有机会、有能力躲开你的右腿攻击。你看，这就是你最后提出的那一腿。本来方婷怡已经做好了躲避的准备，按照她的身法和速度和你出招的速度来对比，她完全可以躲得过去。可是，在最关键的一刹那，因为脑部伤情的影响，她的动作、思维反应完全停顿了下来。百草，别这样。根本就不是你害了方婷怡，
那场比赛是绝对公平的，你们俩都尽了全力。一个成熟的选手是不会把自己的失败归咎于对手身上的。你不应该再这样自责下去，因为你根本没有做错任何事情。你更不需要因为这件事情放弃你自己的生活、朋友，甚至是元武道。不管你们为我怎么开脱，如果没有我的那一脚，这一切根本就不会发生。长安教练，我那一脚才是最致命的。我就是那个毁掉了天一前辈人生，毁掉了天一前辈元武道生涯的罪魁祸首。可是我却没有得到惩罚。我身边还有那么多关心我的人，哪怕到现在了，你们还在为我开脱。我身边还有朋友，我还有温暖，我还有快乐，可是我不配，我根本就不配拥有这些。所以长安教练，我必须要惩罚我自己，不然这样对天一前辈不公平。珍惜朋友相依。